是突然就黑。还以为很大，但是不大。正口，这条也就是3斤，看看，这条也是3斤。奇怪，这大，又弄到树了。是一样的货色。是突然就黑。牛逼！
很小的那个。操爷！刚才那条吗？呀，这条还是小了点，肩膀很漂亮吗？嗯。还是小的。这么小。这条要小一点。